常委员好。Hello。那个，我想要请问一下，就是，有听到吗？有，很清楚。就我想要请问一下，就是在担任政委的这一段期间，有没有事情就是会影响你的情绪，到让你觉得很沮丧，或者是不想要再继续做这件事情？就是啊，如果有的话，就是请问，就是你是怎么克服啊？可是我还想。搞不好没有，因为感觉就是会让我们这些就是凡人生气的事情，你都不会动怒，所以我就是如果有的话，要怎么解决这样子？谢谢。有沮丧啊，没有动怒，沮丧有啊。像去年我家附近某一间药局，在我们口罩实名制跟口罩地图上路的第二天，应该是2月7号，没有记错的话，在他的店门口贴出了非常大的海报，一张 A4 纸是一个字，所以好几张 A4 纸说"不要相信 App 惊叹号"。惊叹号自己一张，那所以就是，就是口罩地图这个我真的花了很多时间协调，然后协调到30秒更新一次资讯哦，那大家用手机就可以立刻就看到，甚至你排队前面的人有没有就是买了几片口罩，插了几次卡等等，协调了那么久，那结果我到附近的药局，它上面写不要相信 App 惊叹号，对，那真的是蛮沮丧。那所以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呢？因为他们是在健保署的同意以及年轻药师工会的协助之下，发了号码牌嘛。那大家都知道，只要发号码牌，那就没有办法让口罩地图的是准的，因为他早上8点来排队，发了那么多号码牌，一下就发完了。发完之后，所有这些人就把健保卡留在那家药局。那他到了下午，那才需要来拿口罩嘛。所以这个药局就是在 lunch break，就是吃午餐的时候，就是不卖药的时候，中间休息的那一两个小时里面，赶快过卡。就是把那么多留在那边的健保卡全部都放到系统里面，然后呢进行登记。所以呢，我们从口罩地图上面看起来，一整个上午这家药局一片都没有卖出去，到中午突然间卖光了，然后呢，后面就一片都没有了嘛。那所以如果我是一个来排队的人，我看着口罩地图是一片都没有卖出去的，我当然觉得好像被欺骗感情一样，就是我好不容易到了这家药局，那药局说已经没有了，那我就会拿出 App 说，就是口罩地图说真的有。那这个时候，这个店家可能解释到第50次的时候，他终于受不了了，他就在门口贴"不要相信 App" 惊叹号哦。那所以就是说，你看口罩地图本身利益良善，社会创新很棒，那发号码牌也利益良善，也省力安心很棒。但这两个加起来就好像可乐加曼陀珠嘛，就爆炸了。那就是双方都既不省力又不安心。那所以我看到这个情况的时候，我就觉得非常沮丧。对，那到底要怎么样克服这种沮丧的感觉呢？我的做法就是睡8个小时。我只要能够睡得到8个小时，我醒来我就可以强化我的玻璃心，然后深呼吸，然后就推开药局的门走进去，然后就问药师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，然后他当然就解释给我听，然后我就跟他说，那就如果你是唐风的话，你有什么办法解决？这也是我很常用的一招，就是那我没办法了嘛，你行你来嘛。那所以后来他就想了一个办法，说实际上他问了很多药师朋友，他们就想到一个办法说，只要他进库存的时候进负1000片，让库存掉到负值，因为我们忘记检查正负号，那所以这个情况下，他就瞬间就会在地图上消失。所以他就是号码牌发完的那一刻，他马上进负1000片口罩，然后在一天结束前冲正，赶快正1000片口罩，祈祷食药署不要来找他算账，like literally 算账。那这样子的话，他就有一个隐形斗篷了。那所以这个他也愿意跟我分享，之后我就把这个隐形斗篷放到我们系统后台上，他只要按一个键就可以把铁门拉下来。所以从那个时候开始，口罩地图又准了。那但是我如果一开始没有睡8小时，强化自己的玻璃心，走进去跟他买个什么冬虫夏草之类的，那之类的情况下，我想这个药师也不会真的提出这个真的蛮有创意，接近白帽骇客那种程度的创意的这种解决方案呢。那所以我会觉得说，就还是要承认每个人有不足之处啦。那我是只要睡够，我就可以问出那一句说，好了，我不行了，那你是我的话要怎么办？这样。